力丸佐藤多次演出金瓶梅系列西门庆一角，受封西门庆专业故班社自网路记者林南谷综合报道。59岁港星大力丸以3集片金瓶梅系列电影和聊斋艳谈走红，今爆出他被蒙骗财下海拍床戏，索性坚守绝不脱内裤原则。当年他拍金瓶梅大色鬼西门庆一角最令影迷印象深刻，卸下淫魔身份居然是一位摇滚天团贝斯手呢。在力丸淡出荧光幕后，一度重回最热爱的音乐事业，反射自带力丸微博，大力丸在电影里是大色鬼，不拍戏时在阴了是个造诣很高的贝斯手。父亲在他年幼逼他学习古典乐与小提琴，自己却发现对吉他有兴趣。1983年他与唐龙、黄良生、苏德华共组香港乐队 CHYNA 担任低音吉他手，曾出过一张唱片。1987年又组另一乐团蓝战士 BLUEJEA， 曾被封为香港最棒的贝斯手。戴立文左于歌手老婆胡贝贝又爱情长跑11年，2008年正式结为夫妻。资料照香港明报提供。90年代戴立文疯狂接拍3集片，直到2004年才淡出大荧幕，重回耶乐怀抱。更在2008年与爱情长跑11年的歌手胡贝贝结婚，从风流倜傥的西门庆再变身成居家好男人。戴立文的形象相当百变，对于荧幕形象他曾痛批，我拍3集片时媒体就不断说我剪失，但如果你们不去看怎么又会知道我剪失，真是有够虚伪。单立文中曾组过 CHYNA 与蓝战士二个乐队，被封为香港最好的贝斯手，反射自网路。结婚刚满10年的单立文婚后过住甜蜜两人世界，夫妻俩膝下仍无子嗣。他还被谣传以为年轻时拍3集片才导致不孕。单立文一拍轻松说，身边朋友很多都有下一代，我看住他们也会羡慕，不过都50几岁了，相信不会有孩子了，目前只想努力当个好男人宠爱老婆。私下的单立文其实与荧幕形象相当不同。翻舍自单立文微博，单立文上曾与王祖贤合演潘金莲之前是今生，戏里饰演西门庆。反射自网路。